大家好，我是林董。我给你们讲一个东西，今天哦有点突发的事情，我觉得这个东西不拍成 content 哦，真是对不起我自己，懂吗？我给你们去看啊。哎，什么？姐这么难得下厨，那你可以拍一下影片记录一下。哎，什么叫难得？我心情都有 OK。没有，你要讲没有，但是我可以配备讲你第一次下厨。你今天是要煮吗？肉碎豆腐、菜豆蛋，还有这个炒菜。哦，你就会这三样吧，好吧？好啊。哎，我会这三样已经很不错了嘛。你要知道一样东西耶，我们现在不拿生命来追逐我嘞，我是拿生命危险的。你有没有看一个很久没看到一个人了？哎，有，不要嘞！你跟他讲，他不要嘞，从那边走过来呀，耶，我不要嘞。你直接可以吃了。快点接嘛，你先去前面，去前面。啊，来呀来呀，看第一个突发状况，你们看这个人，他拿露水来洗。我也不懂哎，真的有点怕煮的东西哎，也在假哦哇！来喊来，我跟认真跟你讲哎，我跟你讲，等一下你来煮，我吃了一口啦，然后我们一讲，我们连着那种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不是你很开心的事情吗？是啊是啊。终于给捞上来了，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在这个影片里面应该会很少看到有我的脸呐、啊，因为主角不是我嘛，是不是？我们今天就来看他的表演。哇哇哇，速度！哇哇，速度很快！要笑，切东西不要玩，很危险。我没有玩哦。来，哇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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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一时三刻，这条给我微笑，没有啦。对，你看我手机，没有必要。哎呦，可惜了，才样。OK， 去，果然有时候世事难预料。我做一个男人，不要办啊，是不是？会，看到了，没有事没有事，可以剪掉，好了，行吗 ？OK， 你的手可以啊。小问题啦，只是很丑化吧。看来你打单就好嘛，是不是？你看不想到手，可不可以笑啊？哎，又还在进哎，很丑哎。他耍挺快的哦。哎呦，滑掉，正中间啊。强迫症。哎呦，你还要吃这个欧大？要吃。拿这个帮你拿，然后又烫到手，还有另外一只手指了。对，小心啊！哇，这这么大手，他应该这个刀可以吃。我大是已经好了，鸡蛋罢了嘛，是不是？哎。来拿火不用开，这样子放着。然后我们吃的是那种生蛋哦，蛋你有吃过吗？所以，你敢吃吗？不敢。所以的话，你敢吃没有？哎，其他你家跌地上嘞，你家里给妈咪铃个铃铃。我的妈妈嘞，我的妈妈，爸爸的妈妈的爸爸，爸爸的妈妈的爸爸。喵。喵。没有在跟他讲话。喵！现在你要做什么？这个要切，切成怎样？切交给我了。一粒一粒小小粒的那种，然后我就要煮了。OK， 再交给我。不然这样多，这样子你不是等于又在把它弄肮脏了？他们这个是节目效果呗。哎呀！我要开始煮了啊。哎，没看我吓一跳！哎，走开，我怕看到你，我自己我怕被闷到。哎呀！啊！哎呀！下！谁呀？快点！弄好！
看他煮到好像可以这样嘞。喂，先生，都裸出来！不能吃葱。什么？看了肚子很痛。这是史上最好的子女，看了肚子会很痛。自己想一下啦。我已经称心了。念哪一次？称心。称心没称心？哎呀！那我有点好奇啊，味道。来，汤匙来，我试看一下。妈妈，这有一点烧啊，有一点烧啊，是香哦，没有咸哦。哈哈哈哈哈！这香没有咸嘞，这个好，味道不是很咸嘞。哦，那以为会很咸，可是吃起来总是我以为。知道太小心啊，走啊！下次我们超很近，很近，靠近那里。那看到两个超，哎，很近。哎呦，我来。我第一次看他不怕油的那一刻，超觉得很帅呢。哎呦，我竟然被他迷到了！他丢了很有血呢，哇！今天要亲自上阵了，试看煮的东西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妈咪煎的如何。嗯，都不够我来。你菜可以啊？菜可以。鸡蛋如何？长豆还长不够火。哦，长豆不够火。而且切得比较粗。哦，是谁切的啊？你呢？好像是。你切的嘞？我不好意思剪啊。我们试看啊，哎，帮我拿住啊，帮我拿住。我们吃看这个蛋，我好吃这个蛋。呀干嘛没有，其实我跟你讲啊，我们吃了冻鱼，然后被冻鱼很饱，是不是？这个冻鱼不好吃。反正都有第一次嘛，是不是？对呀、啊。像我刚刚第一次煮的就是这样。知道吗？学一下。我也在里面。所以安迪，你觉得他煮的东西可以打多少分？十分可以给七分了、啊。七分。三分天注定，七分靠打拼啦，七分。一分可以啦，因为只是菜够干，它炒不够而已哦。因为第一次煮嘛，这样子是 OK 了。算可以。你觉得 OK 吗？阿姨煮的东西？特别好吃。都好吃，你呢？豆腐。真的呢？豆腐。阿笑啊，不好意思讲，阿爸得罪你。哪个好吃？你吃了哪个好吃？哪个好吃？豆腐啊，别了。没办法讲嘛，我今天我要吃饭了，我第一次在这边吃饭拍影片有点尴尬，现在，所以我们好好享受啊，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喂。